哎呀，魏小林，这个魔幻中国天天魔幻啊，天天各种幺蛾子。今天有一个幺蛾子，我想说说是什么呢？就看到新闻上面环卫工啊，居然欠环卫工几百块工资啊，一个地方政府。哪里呢？河南庆阳希望镇啊，就我也不说。我是做重伤者，整天黑中国了，我黑荷兰了，我黑这个镇了啊！我说精准一点，也不是黑这个事实，啊，这希望镇居然欠环卫工啊650块到800块一个月的不等的这个工资啊，已经欠了8个月了啊！这我也是惊讶的是两点是什么呢？一个。你这环卫工几百块怎么活啊？这个所以，大概是农民兼职的吧，就当地就没到城市去的农村农民，对吧？就农民兼职一下喽，就家里面的家庭主妇兼职一下喽，因为你也没法弄啊，你是就靠那几百块怎么生活？你说农民的。自己种种地，然后有点余力，就也去扫扫大街、创创收啊，我觉得是有可能的。那欠了8个月，能够让他欠8个月，这些，你看我们这中国人呐、啊，真的是很可怜。中国人也是，你说他，也经常有些人批评中国人嘛，你说他，什么支那人呐、啊，说他没素质，哎，怎么说呢？那底层的这些。这些普通人很多，真的你很勤奋，很善良，也是善良。底层的这种的，你说老公公老婆婆，你这种那扫大街的阿姨，哎呀，怎么说呢？哎，这个各有各的道理呗。啊，这个，然后我看了一下这希望镇啊，还2018年的11月入选这个全国工业百强县啊。2019年全国营商环境百强县啊，我们这习总书记还这个习包子啊，200公斤啊，走10里山路不换肩的习包子啊，你搞个全面小康，你看现在都环卫工工资你也发不出来，你全面小康个屁嘛你。是吧？就是有时候你这个地方政府怎么了？他媒体采访说财政紧张啊。然后他主要采访的是什么？采访的是那个承包的公司，然后就这证件环卫公司嘛，叫做这个环卫公司说我垫钱出来了，他说我垫了几千万了，这地方政府一直不给钱我觉得还是有点真实性的，因为你不然你不敢在新闻媒体上这样说的嘛，我也做了一定的核实，我看了一下，比如你视频里面都戴着口罩。基本上还是新的，不是说旧闻，应该来说还是有点真信的。大家就，唉，其实你说财政紧张，我们除了这个黑中国的这个财政紧张，我们不是黑，也是真的。就我们除了这批评中国这些地方政府财政紧张以外，就是你发工资给警察，你怎么就有呢？是吧？经常我们都看到那个东北那个地方。那穷得要死，老师发不出工资，老师啊，什么幼师啊，幼儿园教师啊，这些你可去欺负老实人呗，欺负一般老百姓呗，那这些怎么就发不出工资呢？然后你警察怎么就有钱还买个哈雷机车？我看过这新闻，那本来就穷得要死，那老师的退休金发不出去，你欺负老师你就会。是吧？你警察你怎么就不欠呢？你怎么书记你就不欠呢？是吧？你宣传部怎么天天怎么有经费哇？在网上发5毛发动攻击，5毛删帖，对吧？你怎么这些你就有经费？你扫大街的阿姨你怎么就没经费了？你就财政紧张了？有很多我也知道的啊，所以我这个视频我就不批评这个。我不管这个企业怎么样，我也看过一下这个企业是。03年已经成立的了，应该来说有点年头。我觉得能做这么多年，我觉得你说，它非常烂，我觉得也值得考究啊。因为从03年做到现在了，然后17年的时候，
开始频繁的更换股东，就经济差嘛，就是原来的股东可能做不下去了，然后有些股东退出了，有些股东又加进去了，涉及的这种，就你说才，司法纠纷并不多，就有一两例，就是可能有工伤的，所以就这个有些扫大街的被车撞了，或者说。就各种情况，或者跌摔，各种受伤嘛，工伤啊，所以这个你不要以为很好做，承包个政府工程不好做的，经常，啊，就是这地方政府，你看这给钱又给的不准时啊，很多啊，所以这个这里面你看这承包商还要自己垫钱，垫了几千万了啊，是吧？所以。你说吧，这个搞到最后，我不知道这承包商也赚不到钱，这环卫工也发不出工资。你说这个公司老板如果很高调啊，这个自己享受啊，我觉得不会让他们欠的8个月工资的，肯定是这个环卫工也知道这个承包商也不容易，就地方政府没发钱，我估计还大家都是的。还是的明白事理的，所以就能够让他欠8个月，这估计是真是政府在欠。如果你政府给了钱，这个承包商自己把钱压着不给下去，我觉得应该可能性不是太大，不然他不会让他欠8个月，然后地方政府马上就来搞这个鞋了，对吧？所以这个，那以后你就不用再来承包了，对吧？所以，这个也是批评一下这些，哎，也整天说中国很强大、很牛逼啊，还就去跟，哎，顾好自己的名声先呐、啊，对吧？也整天还跟美国打个屁，对吧？这个照顾好自己先，啊，还整天战狼啊，还所以这个哎，这个洗报纸还不知道怎么说他，啊，这个视频先到这里吧，啊，这个。说多了都是泪呀，觉得有点参考价值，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